看看这边一条，哇，已经成缸了。这个是鳗鱼缸哎，你看硬邦邦的身子，看看哇，它的内脏，天哪，它内脏好干净啊！因为这内脏腐烂了，然后就很腥臭，估计那些什么虾呀什么的都会跑过来吃，吃的这么干净，这条太可怜了。其实这海边这种死鱼烂虾的多的是，很多。我们再去看一看吧。还是快看前面这边，你看一条，这个是鳗鱼，已经翻白肚了。因为今天这个风浪很大，这几天风浪都很大，这个估计是飘下来的。哇，哇，这条这么大，我的天哪！你看，小子，看看怎么样？哦，乔子喜欢吗？这可吃不了啊，这个身子都硬了，也是死了挺长时间了。你看它的身上的伤很多，伤痕累累啊，估计应该是已经上钩的那种鳗鱼，然后挣脱掉了。但是它吃不了东西，就是半死不活的，根本就没力气了，挣脱太久了，它就直接死了，死了就被浪打上来了，可惜了啊！哦，这边太危险了。走吧，我们再去上面一点看一下，这边也有一只哦。哎呦，看，进来。这块地方石头屑，你看，这边有一小只。哎呦喂，小小个的，看它去，还有这种螺，哦，还有这种螺，是个空的，不要，石头给它翻开。呀，嘿嘿，石头蟹，一下子就抓着了，给它逮了。这边就没了，没有了。这边潮水你看是刚退下去的，搁浅了一条。我们再好好找一下，我觉得它应该是跑不下去的。哦，这底下，哦，这边有一条，这边它应该是跑不掉的。你看，等一下。这边潮水你看是刚退下去的，搁浅了一条。我们再好好找一下，我觉得它应该是跑不下去的，抓到了。哇，哇哦，这个是高公鱼吗？你看，好大一条，哇，跑不了了，嘿，没地方跑了。这个有点凶。咱们给它抓这个头部吧。哎呦，哎呦，哇，好大一条啊！你看，很肥哦，不错吧？